这一期啊，我们将要去拜访第3代马人 GoK 的车主九红老师。这位是九红老师，前后拥有过3台马人 GoK， 目前仍保留着2台 GoK， 是一个户外自驾深度爱好者，专注于沙漠越野。我肯定不是牧马人的托，但是如果说脑残粉，我可能算一个。它的外形看上去就像一个大玩具，流口水那种。我会开始跟大家分享，不管是我的朋友还是我的家人，我也会带家里人去走很长的路，然后去带他们出去看看风景。去年，我岳父呢，他其实已经不太认识很多人了，忘了很多事了，就老年痴呆了。当有一个人开着一个牧马人在爬大石头的时候，他说：“这个只有我们家一斌能干。”我当时眼泪就差点就出来了，我当时就忍着，我就往下咽。这种付出得到了被需要的这种。被需要，这就是我们的价值。How do I love again?